却人间客，是一众生与爱难求，但去尘埃又会如何，此心可悟不可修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处理的悲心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留到掌间来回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需百转千回，若有来生，你还会出现在我身边吗？翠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地泪，吞海一浪，执迷于遗忘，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守遗忘。若有来生，我一定不会放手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此念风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凭天一尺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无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，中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一生，我下春与秋，山海无路万心中，爱。
吐气。娘子。你叫谁？你呀、啊、你是我三叔六聘娶进门的娘子。这是殷元君的梦，我偷偷溜进殷元君的梦，占了殷元君这么大便宜，日后若被他发现，不会把我送上天刑台吧？娘子现在后悔可晚了，在地下茅屋中是你扰乱我心弦在先。你心悦的人当真是我。在抵押之时，若不是你，我早已灰飞烟灭。那个时候我一心求死，但也曾想过，若有幸能活下来，定能抛下一切娶你为妻。如今我已经不再是应渊帝君，今生今世都要和你在一起。千丝共挽，情动山河。今日你我便定下三生之契。往后余生白首相携，永世不离。我从未见过应渊君之前。你叫我什么？夫君。我是说，夫君你以前从来没有这么笑过。那是因为我是帝君的身份，有失先锋啊。这笑因娘子而生，万年颜面尽毁，娘子可是要对我负责呀。没想到帝君脸皮厚起来，比我这个小小莲花精还厚。真没想到你我还有今日，这个梦简直太美好了。你想不到的还有很多，我只愿你长梦不醒。好嘞，夫人。哎呦，哎，喝口茶。哎，小心烫。嗯，这个地方。好的。嗯，力道怎么样？再使劲点吧。怎么样？这儿。嗯，好，这儿。嗯。夫人想吃哪个？嗯。这个。好。
啊，嗯，怎么样？不好吃。不好吃啊？那不好吃就换一个。想吃哪个？尝试这个。来。啊。哎，怎么样？嗯。怎么？太淡了。太淡了。行，那难吃就都不吃了。小宝宝最重要。嗯，过来。干嘛？美男计这招对我没用，重新去做饭。诺夫人。狗蛋。娘亲，我不是，我没有，我这就把隔壁富婆的胡子摘回去，你不要告诉爹爹。嘘，娘亲这次是要跟你一起离家出走的。咦，爹爹居然胆大破天，连娘亲也敢骂呢。不是啦，只是每次你离家出走的时候，你爹爹他都使劲折腾我，我怀疑他是故意的，但是娘没有证据。什么叫折头？爹爹用戒尺打娘亲手心了吗？哎，这个，哎，这倒不是了。总之这次我不能让他得逞。走，娘亲跟你一起走。哎，你个小狗蛋，又要离家出走是不是？这次还拿了两件行李，如果没被我发现的话，你得闯多大的祸啊你！娘亲，嗯，行了，都别装了，回家吧。不是，我这次真的是无辜的。无辜的？嗯。你就不要再言传身教了，否则我不介意用戒指打你的手心。你什么时候打过我的手心啊？在你造谣我折腾你的时候。你都听见了，孩子还在。沉香一吹，想你，性子犹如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及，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融掉你背影。我的知情，我的失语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迁徙，泪在春香燃尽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连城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，风凉半醒，冰深一滴，不放肆于大梦不醒。云元君，你醒了。昨夜你给我喝的是什么？九明如月，是我自己酿的。我希望你可以梦到一个美梦。昨天晚上你梦到什么了？我并未做梦。并未？可我明明……明明什么？明明没什么。
应元君，你怎么了？走啊！应元君，走啊！我不走。走啊！不！应元君。应元君，开门啊！应元君，你现在不能再施任何法术，你身体吃不消的。你放我进去，我可以帮你。应元君，开门，开门啊！开门啊！应元君，开门，开门！应元君。别过来！你刚刚发作，我想帮你降温。不要再做这些没有意义的事情了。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生辰已经过完，你可以离开了。可是我们昨天不是说的好好的吗？生辰过完就是你的重生之日，你为什么还要再撵我走呢？你若不走的话，那我只好自毁性命。应渊，这么久的时日，难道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你就不曾有一次动摇，想过放下那些执念，好好的活着吗？不曾。哪怕是为了我呢？更加不会。我知道你为什么想让我走，因为你觉得你要死了，你怕自己面对，你不想让我跟着你一起受苦。但是没关系的，我们像之前那样，我们像之前那样，可以吗？之前是我心软，对不起，让你产生了不该有的误会。我们之间的种种，在你眼里都只是误会吗？今日之后，我们永不相见。这是告别的礼物。这些日子，一刀刮目，就是为了做这个沉香炉。如今我只能做这么多了。这个香炉，聊表我的谢意。谢谢你这段时间的照顾。可是我不要的话，我们两个之间就不会两清。聪明如你，下棋若入死局，最好抽身离去，否则伤人伤己。我走，可
可是我还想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，倘若有一日你的眼睛可以看到了，你是否可以认出我？我会。但不会有那日了。会的，我一定会让你好起来的。我不管，我就当是你答应了。若有一日你认不出我的话，我便会一脚把你踹向两无墙。若再贪念下去，受伤的只会是他。这次他什么都不肯说，你猜他在找什么呀？为了他，你真的要做到这一步吗？若真有剜心救人之法，定然凶险万分，我必须尽快修炼出白日人身。万一你执意要做傻事，我也好助你一臂之力。书上说，万心之法须择日月同辉之日，将半颗撼淡之心置于法器浮玄鼎中炼化。这鼎我记得就在这儿。严丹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你知不知道四道法器是要上天行台的重罪？我知道。快跟我走。我不走。今日若不是我当值，你就已经酿成大错了。芷溪，你能不能帮我这一次？这个对我很有用，你能帮我把它拿走吗？你要这鼎究竟何用？你若是不说，我是不会帮你的。好吧，那我告诉你，此事旁人不知道，姐姐千万要替我保密。其实我拿这个鼎是为了应渊君。帝君？嗯。他不是去云游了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还要从我发现应渊君开始说起。可是你在掩虚天宫这么久了，难道帝君听不出来你的声音吗？我施了法变了声，他自然听不出来也认不出来。姐姐，时间紧迫，应渊君随时都可能毒发身亡，我真的很需要这个鼎救他。严丹甘愿付出半颗心，怕是对帝君动了情。此事有违天规，若能救回应渊帝君，对我日后仙途有利无弊。更何况帝君与我也有救命之恩。姐姐，你就帮帮我吧。你说剜心之举并无性命之忧，是真的吗？是。拿去吧。谢谢姐姐。
姐姐，还有一事，我这个不离镯断成三段了。我知道心灵手巧、仙法卓绝的妙法阁副掌事一定会帮我修的，你就再帮我一次吧。谢谢姐姐，那我先走了。沉香里的安眠散，最多让应渊君昏睡一炷香，必须尽快炼好解药。应渊君，虽然你一直在赶我，可是我知道那都不是你的心里话。你的梦我都见过了，等你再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就会看到我。等那个时候，你发现我是颜丹，会不会吓一跳？时辰差不多，该去取回浮玄鼎了。颜淡剜心之后，身子虚弱，没法继续照顾应渊君。若我留在他身边，待应渊君醒来，定会对我另眼相待。你这是准备去勾引哪个仙君呢？掌事，我要去白炼灵君那里取他昨日借走的法器。你要取的法器可是浮玄鼎？大胆仔细，你身为妙法阁副掌事，监守自盗，偷盗法器，你当真以为会瞒得过我？掌事恕罪，只系盗鼎不是为了私欲，而是为了救人，今日便会将鼎送还，还请掌事法外开恩。法外开恩，拿我的恩去换帝君的救命之恩？你和颜淡还真是亲姐妹，一样的胆大妄为，就凭你们
还敢妄想承袭帝君的恩情，我看也不必去天行台了。今日我就在这儿替天庭清理门户。穿心谷，今日我护送穿心谷回阁途中，无意间撞见芷溪仙子你偷盗法器，你为了遮掩罪行不惜偷袭于我，逼得我只能借用法器反击，一不小心竟将你的莲心仙灵接近震碎。你说这个故事好不好啊？你与颜淡不是姐妹情深吗？那怎么可以只有你妹妹一人被剜心呢？你等在这里就是为了杀我？担心帝君会看中你以外的仙子，所以才这般对我。可是长师误会了，与姻缘君情深意厚的人不是我，而是颜淡。你住口！死到临头还敢玷污我跟帝君的清誉！我并非胡说，颜淡与帝君朝夕相处，日夜相伴，若非这样，我怎会冒险答应他的请求？至于帝君的心意，还要等他醒来才能知晓。颜丹一早便去了帝雅，算算时间，剜心之法大概就快大功告成了。他说的没错，颜丹才是隐渊帝君挂念之人。长师要去哪里？等我收拾完你妹妹再来处置你。对不起颜淡，你有姻缘帝君相护定能安然无恙，而我又这样才能活下来。芷溪可在？妙法阁掌事迎灯揭发你监守自盗私用法器，被发现后潜逃至此，还不快快出来认罪！浮玄鼎是我要偷的，我不能让姐姐替我受罚。你可是妙法阁芷溪仙子？我是。那浮玄鼎现在何处？念在我是初犯，可否？你虽然归还了法器，但依天规仍应受九道天雷，现在随我去天行台领罚吧。带走。几百年来，这玄心崖上的水族只有你我二人化形成功。赵兰，我们注定会成为水族之主。外面的莲池真好看，原来住了百年的玄心崖竟然这么大呀。
妙法阁副掌事芷溪，司道浮玄鼎，请天雷惩治。你以转容诀伪装成芷溪，想替姐姐顶罪，我便成全。在阳光下见到你了，不好！这黑羽竟然比我先修炼成人，让开！如此无礼，知不知道我是谁啊？哎，老玄，老玄，老玄，打我！休想就这么走了！老玄，老玄。别打了，老玄，你就住手吧。谢了。哎，喂，站住！哎，敖轩，你拦我干什么？他刚化形不久，仙灵不稳，你是未来龙尊，怎么毫无怜悯之心呢？哎，你这铃铛倒是厉害。我怎么摇不响啊？我怎么知道？这臭黑鱼在悬崖伤人。我要去找火德元帅。你，哎，幼稚！幻心灵乃我族女子至宝，唯有真命天子，才能将她摇响。
霸道了。姐姐，宁愿君、雨墨、陆明，希望还可以再见到你们。他刚完了心，就到雷行之下，竟还没有魂飞魄散，哼，真是命大。我知道是你，无论你变成何种模样，我都不会错认。为何这么傻，要替人受苦？你竟然已经弯了心。果然，永远有人护着眼丹。可是我呢？赢得如此恨剧，他杀不了严丹，一定不会轻易放过我。我绝不能再回妙法阁了。严丹，对不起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挥走出一地泪，吞海饮浪，执迷于遗忘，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舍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，寂寞的烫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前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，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种，看破红尘的眼红不红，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，梦中梦中有两人。君别后，一生我
才开人厮守。